欢迎收看孕38周卸货倒计时之最后一次产检完，晚上磕到睡不着的一天是种什么体验？早上好，姐妹们，今天是我最后一次产检了，希望今天不要被扣下呀。我还是想等到39周以后再跑的。昨天晚上又没睡好，最近睡眠好差，每天就睡3-4个小时，不管多晚睡觉，中途还是会醒好几次。这一觉睡醒都9点多了，赶紧吃个早餐，等会儿就去医院，不然太晚了。今天的早餐做个不一样的，用这个吐司解锁性吃法，最近看到很多人这样做，所以我也买回来尝一尝。然后呢，今天就用它做个早餐，做法也非常简单，就是把鸡蛋和牛奶搅散，然后倒到这个面包里面，让它浸泡一会儿。平底锅喷点油，然后下锅煎，四面都煎一下，煎成金黄的就可以了。煎了4块，我跟高师傅扔2块，这样的做法还挺好吃的，里面软软的，还有点爆浆呢。吃完准备走了。这几天有点咳嗽，加上胎动也比之前变少了，所以我都有点慌。哎，到了孕晚期啊，真的很焦虑，胎动多了也慌，胎动少了也慌。这种还好吧？就是这2天咳嗽，有点咳嗽啊。对，咳嗽比较严重，晚上都睡不着觉，但是动也是会动，就是没有之前那么厉害。对，其他没什么不舒服。其他没什么。是不是长得好慢呢？长得好慢呢。第一个生下几斤啊？6斤整。也6斤。也是有6斤是吧？我先喝冰奶了，等会他坐台阶又不动。上次医生说不是让我16号住院17号跑吗？但是有些姐妹说就是选个双日子比较好，然后我也看了一下，要不就是19号入院20号跑吧，刚好那20号的话是农历2月2龙抬头的日子，感觉也挺好的。这个是免费领的是吧？对，可以领几罐？你一罐你喝的，一罐宝宝喝的。这里都可以选吗？还是只能选一样？3选是吧？谢谢。那么订个这700多块钱，没订一下。700块钱，我丢！其实我现在有一个非常纠结的问题，不知道怎么选择，就是到时候出生了，宝宝是母乳喂养，还是奶粉喂养，还是混合喂养？哎，我都想了好久好久了，我现在还没敲定下来。我1胎的时候本来是打算母乳喂养的，但是因为宝宝黄疸高嘛，就是断断续续喝了点母乳，然后后面出了月子我就去工作了，所以1胎小高是直接奶粉喂养的。然后这1胎的话我就很纠结了，姐妹们，我母乳吧又怕晚上休息不好。姐妹们，你们都是怎么喂养的？我们一起来聊一聊吧，也可以给我个建议，然后呢也可以说说你们的感受。反正我现在都挺纠结的。反压也好了。再吃个红薯，婆婆都是把皮削了再蒸的，这个还挺好吃的。我之前都不敢吃，怕升糖嘛。然后吃完饭，我跟小高去拿一下宝宝的推车。这个推车是我妈从老家，然后让我姐姐的妹妹带过来的。现在我们去找她。好问题。这里找到了。这个推车还是之前我侄子猴哥睡过的，猴哥睡完之后呢，传承给小高，现在呢又继续传给下一位。这个车子其实就是月子里才会用一下，所以呢都没怎么睡，还是好好的。我们该省省该花花嘛，这个车子拿回来洗一下还是崭新的呢。高师傅一回来就把这个车子给洗了一遍，装好了之后就放在阳台上晒一下，然后再把衣服晒一下。这个车子到时候就是放在客厅里的，白天就放在这个车里面睡，然后再把这个地拖一下，我们就去买点梨。高师傅说我不是咳嗽吗？他说买点梨回来弄那个冰糖炖雪梨，看会不会好一点。没电了是吧？好了一杯回来婆婆就给我把冰糖雪梨给炖上，这个梨给它削成小块，还放了个橙子，放了点冰糖，就这样放下去炖。
然后我跟高师傅就来接2个小朋友啦，我来接小小高，然后高师傅呢去接那个猴哥了。把这碗雪梨汤喝了。妈妈吃这一汤。好烫耶！我得赶紧把我的咳嗽治好呀，因为我大概就剩1周的时间就要去做剖腹产手术了。那要是我剖腹产手术的时候再咳嗽，剖完再咳嗽，那我伤口都要崩开了呀。提吧，在这边提啊！你们看着一点啊！哎呦妈呀，咳死我了！晚上根本睡不着，到了晚上就咳得好厉害。